突发心梗、脑梗时，第一时间不是打120，很多人可能做错了。心梗和脑梗是生活中最常见的疾病，也是危害人类身体健康最危险的疾病。近几年来，脑梗和心梗的得病年龄已经趋向年轻化，脑梗和心梗再也不是老年人的专属疾病。尤其是心梗，据专业数据统计，每年死于心梗的人群高达250万，且每年都有增长的趋势。心肌梗死是因为冠状动脉阻塞导致心脏供血不足引起的心肌坏死，而心梗的发生与动脉粥样硬化有一定的关系。同样，脑梗发生也是因为脑组织的血液循环障碍引起的脑部缺血缺氧，从而导致脑组织缺氧甚至坏死。今年刚满65岁的刘大爷在外出遛公园的时候突然倒地不起，恰巧正在公园锻炼的省人民医院的医生闻讯赶来。医生通过刘大爷的体征得知，刘大爷是因为心梗发生猝死。医生紧急展开了心肺复苏，同时让旁边的人群拨打了120电话。几分钟后，刘大爷便转危为安，送到医院进一步的治疗。心梗和脑梗一样吗？心梗和脑梗这个疾病是大家再熟悉不过的疾病，也是人们最害怕的疾病。这两种疾病一旦发生，随时都有生命危险。这两种还有一个相同的病理因素，就是因为两者的病理机制都是相差不多。心梗是因为心脏血管堵塞，心脏供氧出现问题，从而导致的猝死。同样，脑梗也是因为脑部血管的堵塞引起的大脑缺血缺氧，从而导致身体瘫痪或者失去生命。所以这两种疾病在心脑血管中是最危险的。它们两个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发病突然且快速，而且抢救时间太短，没有反应的时间。这两种疾病虽恐惧，但这两种疾病在发生前身体会有一定的征兆，这就需要患者平时要掌握一定的疾病信息和发展变化，才能观察到，也能及时应对危险的发生。如心梗在发生前，患者有一定的症状，如部分患者会有胸闷、心悸、气短、冷汗淋漓的表现，严重的患者会有左侧剧烈的胸痛，同时伴有呼吸困难和心跳加快。这时候就要及时判断是否发生了心梗。脑梗前期最常见的症状是头痛头晕，且这种头痛头晕不是其他病症或者感冒引起的，起初缓慢的头痛，到最后会发展成剧烈的头痛，可伴有恶心呕吐，还有短暂性失语和嗜睡。这是因为呼吸中枢出现了缺氧的情况。随着病情的加重，动脉管腔会越来越狭窄，加重脑部缺氧症状。同时，如果视网膜也出现缺血缺氧症状的话，患者会有一过性的眼前发黑，这也是由于视网膜缺氧导致，还有一侧肢体偏瘫和四肢无力等，都是脑梗塞导致大脑缺血缺氧。在很早以前，心梗和脑梗的得病者大都是60岁以上的老年群体。近几年社会节奏加快，人们生活压力剧增，心梗的、脑梗的发生率中也增加了许多年轻人的身影，尤其是30到50之间的年轻人。心梗、脑梗的发生与生活中一些不良的生活习惯也有一定的关系，如长期熬夜、抽烟、酗酒、心情烦躁、睡眠出现问题等等。还有一些心梗、脑梗的发生都基于患者有基础性的心脑血管疾病的，如高血脂、高血压、高血糖等疾病。患有这些疾病的人群比正常人群得心梗和脑梗的几率大出很多。心梗、脑梗突发正确的做法。相信大家在发现脑梗和心梗患者发作时，首先想到的就是拨打一般120电话，再寻找懂急救知识的人员。首先，心梗的黄金抢救时间只有4到6分钟，心梗抢救每延迟1分钟就会有100到300个心肌细胞的死亡。延迟时间越长，患者的病情就会越来越严重。所以心梗发生在打完120急救电话的时候，同时给患者服用硝酸甘油。一旦患者发生心脏骤停，家属会心肺复苏的，要及时给患者进行心肺复苏，为急救的到来延长时间，也给患者的生命留有一线生机。而脑梗的黄金抢救时间是脑梗发生后的4.5小时，脑梗发生后的4.5小时内需及时抢救，尽早进行溶栓和介入治疗，以尽快恢复脑组织正常血流和供氧，减少脑细胞的损伤，从而降低患者因大面积的损伤引起的肢体功能障碍。一旦发现家人出现脑梗的症状，家属要做的是不能随意搬动患者的身体，以免加重出血。
同时将患者头偏向一侧，以免呼吸道分泌物堵塞气管引起窒息。家里有心梗或者脑梗发作的病人时，家属一定不能为了赶时间选择自己开车去医院，因自己不懂急救知识，从而加重病情，而且急救车上有专业的急救仪器，可大大减少患者危险的发生。3. 心梗和脑梗如何预防？心梗和脑梗的发生与一些基础性疾病还有不良的生活习惯有很大的关系，所以为了更好的预防心梗和脑梗，一定要避免以下因素的发生。1. 控制基础疾病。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也就是3高，是引发心梗和脑梗发生的主要原因。预防疾病还是要从源头做起，只有将引发心梗和脑梗的基础性疾病控制住，才能避免这些疾病的发生。而3高的发生与动脉粥样硬化导致的血管弹性降低、脆性增加，再加上血管内斑块的形成，是引起3高的主要原因。所以一旦发现3高，就要及时控制，轻度的时候可选择饮食治疗法，严重的话可选用药物来控制，如及时服用降压药和降血脂药物。2. 合理饮食。饮食是导致各种疾病的发生的主要原因，俗话说得好，病从口入。人每天都要吃饭，一旦吃的不对，就会导致身体某个部位发生病变。众所周知的心脑血管疾病与饮食有着不可脱离的关系，如长期大量摄入油腻、含盐量高、含糖量高的食物，会大大增加3高的发生率。因摄入量超过身体所需要的量，就会导致营养过剩，而过剩的营养物质日积月累的堆积在血管壁处，从而形成斑块或者血栓，从而导致血管发生病变，引起动脉粥样硬化。而一些疾病的发生几乎都与动脉粥样硬化有着紧密的关联，所以为了保证身体健康，饮食要以低脂、低盐、低糖食物为主，尽量清淡饮食，还要避免暴饮暴食引起的营养过剩。平时可多吃富含维生素如的蔬菜水果，还有膳食纤维、优质蛋白的食物，以保证身体内营养的平衡。3. 避免过度劳累。生活节奏的加快，人们的压力日益剧增，这也是危害人体健康的一大因素。平时要注意劳逸结合，避免过度劳累导致身体免疫力下降和内分泌的紊乱，如长时间低头工作、熬夜加班等。所以要养成规律的作息时间和充足的睡眠，才能保证身体健康。4. 良好的心态。生活中一些琐碎的压力会导致每个人都有一些负面情绪，如脾气暴躁、心情郁闷，还有长期的焦虑和抑郁。这些负面的不良情绪也很容易导致疾病的发生。如本身就患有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的情绪如果长期暴躁，会很容易加重疾病。尤其是患有心梗和脑梗的患者，因这2个疾病是血管病变引起，人的情绪一旦发生激动，会导致血管的收缩，从而加剧心肌和脑组织的缺血缺氧，从而引发猝死和脑梗死面积增大的危害。所以，对于平时就患有基础性疾病的人来说，一定要保持良好的心态，积极应对生活中的琐事和疾病。人在的心情长期处于平稳的状态下，身体机能也会有所好转。4. 心梗和脑梗需要注意的事项。长期大量的酒精摄入和抽烟对血管疾病是一个很大的危害，所以平时要戒烟忌酒，对于一时半会不能戒掉的，可循序渐进，以免酒精和尼古丁对血管引起刺激，导致血管痉挛的发生，从而加重病情。对于心梗的患者，平时可听从医嘱，按时服用阿司匹林和氯吡格雷等抗血小板的药物来控制病情。脑梗患者则可以服用他汀类的药物来降低血管硬化程度，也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一些心脑血管的中成药物。结论：心梗和脑梗是危害身体健康最凶险的2种疾病，所以对于这2种疾病来说，预防大于治疗。为了预防这2种疾病的发生，生活中可做到以上需要的事情，便可以有效避免。尤其是生活中一些不良的生活习惯、饮食习惯、情绪影响等。尤其是家庭中有心梗和脑梗的患者时，家属要掌握一定的急救知识，以及时应对疾病的发生，从而提高患者的生命时限和生存质量。